100块钱约一次会，有难度，但难度不高。走，邮费10块，带你去吃好吃的。不够，15。10块够了。绝对要十五。哦，15。今晚所有的消费，杜公子买单。不可能。我先不用，我先不用，待会儿就知道了。我还要考试题。我就知道你吃不了。这里真的好漂亮啊！浪漫不需要成本，需要的是心思，知道吗？什么？这是仙女棒？也不然，毁了我好多浪漫。喜欢这个是吧？蓝色的。这个多少钱？49是吧？等我去砍价。每次约会他都一定会送我花。砍价失败了，走，能不能拿剩下的钱带你喝杯奶茶？没想到回家后哪来的花？本来想留着情人节给你送的乐高情人节花。好好看啊！那里为什么还有一个？还一个兰花呢，还没有拼。兰花拼出来肯定好好。不仅好看。那重点它也可以永久保存，真花你放几天就枯了，你知道吧？这种不凋零的花就像我这种。哦哟！OK， 大功告成。真的好好看啊！这个放这里，这个放这里，这花像我们的感情一样，可以一直保鲜。